说话，停。你听见什么了？你刚刚是不是听见这个雨刮器啊，在工作的时候有滋啦滋啦的异响？如果你去 4S 店啊，或者是汽美店，他们会让你更换雨刮臂，甚至整个总成，少说得收你700-800，没必要。其实啊，你过来看，我们呢只需要摁住上面的这个小黑点啊，给它往上，这样轻轻的一拔，旧的雨刮胶条呢就可以取下来了。此时重点来了，咱们慢慢的把这个雨刮杆呢放在风挡玻璃上，接着拿出来一个小卡片测试一下啊，看这边是贴合完整的，测试一下这边。哎，你看到没有？这里没有和风挡玻璃完美的贴合，甚至啊还有点变形。这就是你雨刮杆有异响的原因啊！处理起来呢也特别简单，我们只要随便拿一个小棍儿，给它这样插进去，别一别就行。OK， 现在啊也处理完了，雨刮片呢也已经装完了，接下来我就上车试一下，看看这个雨刮片还响不响。咱们先看看它到底还响不响。哎，真不响了，但是我每次刮的时候都有这种拖影，怎么办呀？来，我再搞你一招。哦，其实就是你这个雨刮胶条老化了，你都不用去花那大几百块钱去 4S 店换什么所谓的原厂雨刮，你只要从网上花20-30块钱买一副五股的静音雨刮，是专车专用定制的这种啊，给它这样按照这个卡扣往下轻轻的一按，安装回去就 OK 了，玻璃就会被刮得干干净净。那我去哪儿买呀？在我视频左下方就有，只要备注车型年份就可以啦。哦吼。